兰州牛肉面、兰州拉面在你们这边宣传不了。这是一半，这是一半，大家看一下，你觉得有没有兰州拉面的肉多？顶着35度的高温，今天我们在安庆吃这边牛肉拉面的天花板。据说不是老安庆人，你都找不到这个地方。师傅，请问一下，您是安庆人吗？是啊。我去的这家店是安庆有名的店吗？不是有名，但是口味还行，他家口味还不错。还不错啊。他跟那个吴老板以前一起的，吴老板跟他以前是挨着的，但是我喜欢吃他家的。哦。吴老板的人是不喜欢。这全国很少有城市兰州拉面生存不了的。我们这不是说生存不了吗？反正你看，很少。很少。很少。啊。张飞拉面馆，老板，这会儿有事的吗？是什么？拉面，牛肉面。牛肉面，对。大碗小碗？小碗的。辣椒吃吗？吃，多少钱一碗？小碗牛肉面10块。10块是吧？对。那加一份肉呢？加一份肉也是10块。啊，那就小碗的加一份肉啊。辣椒吃，吃青菜还是吃香菜？香菜，香菜多一点。我小碗加牛肉面，拉着香菜。面细一点啊。面拉细。说你们家是安庆最老的牛肉拉面啊？有30多年了。刚刚那个出租车师傅跟我说，在这边兰州的牛肉拉面都生存不了，因为安庆人喜欢吃你们本地的拉面。兰州味清淡一点。这边配料很简单，你青菜或者香菜选一种，有点蒜花啊、哦，辣油，然后这个是，那是蒜末。蒜末，来点味精就行了。汤是什么样的？牛肉汤吗？汤就是这个牛骨头煨的，哇，好香哦！这是汤吗？下面是牛骨头啊？骨头，这个老大的骨头。好，面来了，小碗加牛肉，加过肉了是吧？嗯。这个颜色确实挺诱人的，10块钱小碗的拉面，然后加了一份肉。哎，确实汤有一点淡淡的辣味。汤的味道也很香，牛肉也很重，牛肉有几口，不会很淡。哎，这面绝对不错。啊，上生意了这个。细面，但是还挺筋道的。从安庆、铜陵、池州、芜湖、马鞍山，每个城市都有拉面，但是不一定是牛肉拉面。但是到南京，哎，停掉了，南京就没有了。往上面走。九江也没有了，老板，安庆是不是这个拉面？你们安徽拉面的发源地啊？也是别人学的。是哪边呢？那这个我不清楚，我师傅他们以前很早学的，30年前学的。哦，你也不清楚是吧？老板，能加点汤吗？可以。我觉得这个汤特别好喝，谢谢。好好好。哦，谢谢谢谢。放眼全国。能把兰州拉面干掉的城市真的不多，安庆应该算是其中一个的。屏幕前一定有很多老安庆的朋友，你们说一下，张飞牛肉面是不是这边的天花板呢？连汤带水把一碗面全部吃完，就是对面条最大的尊重。长面面了。